曹操一生杀人无数，唯独此人杀得最冤，也是他最对不起的人。你可用小壶分量，权且就一时之急。秉氏如有怨愤怎么办？我自有办法。梁官王后以为主公届时真的自有妙计，于是按照吩咐用小壶分量，却不知从他照做的那一刻，他的那颗脑袋就已经算是记在曹操那里了。何时要取，就取决于兵士们何时闹起来。哎，什么戏呀？下一个。兵士们的怨气起初还只是针对顶头上司，但随着负面情绪的蔓延，很快就演变成了对大老板曹操的冲天怨气。主公，快出去看看，结言大王击中。眼瞅着事态越来越严重，曹操提前安排好的托开始在人群中故意引导。小壶分量究竟谁的主意？为什么克扣士兵？这言外之意是有人背着曹操克扣士兵。这种言论一经认同，瞬间就给曹操出手做好了下一步的铺垫。老实巴交的梁官王后看不透曹操的骚操作，不仅不躲，还主动往上贴，请曹操赶紧拿个主意，却不知自己死期将近。我正想借汝一物以压众心，汝千万不可吝惜。王后没有反应过来，郭嘉却已震惊不已。我欲借汝头以示众耳。什么？王后不可思议地看向郭嘉，郭嘉一脸无奈，痛心不已。在就一人和义军之间，就算是他也没得选择。王后这下彻底绝望了。我一知汝无罪，但不杀汝，君必变异。汝死后，汝妻子我养之。现实看似恩惠的承诺，在当时却是莫大的耻辱。王后虽然痛心，却无力反抗，被曹操推出中军辕门，并向士兵们宣布王后擅自用小壶分粮，克扣军粮一律当斩。该杀，该杀，杀了他！面对战友们的怒火与曲解，王后没有再去辩解，临行之前朝军中大帐深深地拜了一拜。主公，王后告辞了。就是这么一个举动，让本无多少愧疚的曹操顿受良心谴责的重重一击。忍痛用王后人头安抚士兵后，他又趁机号令三军三日内攻下袁术的寿春，否则下场就和王后一样。在他的亲自督战下，各军将士不再惜命，三日内果然攻克寿春城，军中缺粮的问题迎刃而解。然而就在曹操得意之时，张绣联合刘表趁虚而入，杀向了曹操的老巢许都。为了能新仇旧怨一起报，曹操借汉献帝之名自行奉诏，公开以抢郡掠民之罪讨伐张绣，所以他非常注重道德形象。派人告知远近村民父老，三军将校凡过麦田但有践踏者，斩首。不过老天爷给曹操开了个玩笑，曹操刚下完严令，自己在骑马行军过程中不小心惊动了田中的斑鸠，斑鸠受惊后突然从麦田中窜飞起来，正好掠过曹操的马头旁边，马受到惊吓立即往里冲，将旁边麦田里的麦子踩倒了一大片。难道是老天都看不惯曹操吗？还是想考验曹操呢？曹操这下自己先破坏了自己立的规矩，又该如何是好呢？